看到这段能忍住不笑。2018年冬奥会，央视解说员陈莹给羽生结弦的一段解说词在日本爆火。容颜如玉，身姿如风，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。命运对勇士低语，你无法抵御风暴。勇士低声回应：我就是风暴。这段话前半部分出自曹植的《洛神赋》，后半部分出自尼采。2年后，日本漫画文豪野犬出的新小说《飞叶》用了解说词的后半部分，用的出处却是曹植的《洛神赋》。懂了，其实曹植不是7步成诗，是7万步成诗，一走就走到了尼采那儿，太心酸了，仿佛看到了我从参考文献里抄参考文献的样子。